在人热情，经过的话到现在才对你表明，不知道你是否会因此而心情，让身在远方的我为你担心。一颗爱你的心，时时刻刻为你传播的我的爱，也曾经对我说别好珍惜。我这个要留给钻石哥的，嘿嘿嘿嘿。我这个要留给钻石哥的，我谁也不给。是因为我知道我姐我不能猜，我得这样。你别，他不写那。你一顿饭你得打几个啊天？呀！你把这点菜搁锅里盖完锅，俺都再打中吗？呀，大哥！哎呦喂！你别！没人，他妈维斯就能跑了。他去看市场，毛利兰一个局自己把他妈逼通空下来。那个叫什么？你哋就話係唔係你哋嘅錯？錯喺邊度？如果唔承認嘅話，我依次就唔影相啦。覺得一般般，不太像。好的，我打完了。好的，我结束了。我的喷嚏已结束，眼泪都出来了。不管放出去就说你们欺负我，把我惹哭了。是挺真的，咱们后面会走。再来一遍。开喷嚏了呀！快点给你媳妇上纸啊！干嘛呀？去！
俺放都是路。怎么了，媳妇儿？哎呦！后一次黯然掉落，你说要陪着我一起走到最后，冬天里的眼泪在孤单流浪，你说过会融化我心中所有的痛，秋天的落。打喷嚏。煎饼果子，哎呀，小丸子，烤冷面，糖烤肠，小丸子，哎呀，虾饼，鸡蛋灌饼，土豆丝卷，有点中毒了，一个是加热器的那个东西，烤冷面，手抓饼。那个气味中毒，一个就是湿度过高，让屋里没有氧气了。